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花海编织。今天为大家带来一款特别精致的波纹花的绑带花样。这款花样编织出来极有弹性，是帽子、毛衣都是可以的。针法比较简单，它是五针一组花，片织就起五的倍数加三针，然后再加两针编针，也就是五的倍数加五针，花样就是两行一个循环。下面为大家示范一下。示范呢，我这里是起了20针，三组花，也就是五乘以三。加三，然后再加两针编针，第一行编针，五针的花样针，一上一下一上，然后这个两针的交叉针，我们可以这样交叉，先从后面先织左边这一针，不要脱落，接着再织右边这一针，同时给它脱落，重复这个组合，你看一上一下一上。这个两针的交叉针，先从后面先织左边这一针，接着再织右边这一针，同时脱落还有一组，一上一下一上，先从后面你看，先织左边一针，再织右边一针，最后边上剩一上一下一上，编针。它是两行一个循环，这是正面行。我们来看反面行，也很简单。编针就是一下一上一下，还是织两针的交叉针。我们织上针，第一行是织下针，同样先织左，接着再织右。重复这个组合，一下一上，再一下。先织左边，再织右边，同时脱落。还有一组，一下一上，再一下。我们先织左边，接着再织右边，同时脱落。最后边上剩一下一上一下，最后编针。花样就完成了，很简单吧？都是重复的针法。没学会我们再来示范一次哈。编针也就是一上一下一上，两针的交叉针，先从后面先织左边，接着织右边。重复这个组合，一上一下一上。先织左边，接着再织右边。还有一组，一上一下一上，先织左边，接着再织右边，最后边上剩一上一下一上，编针。再来看一下反面行的织法，编针一下一上一下。我们织上针，同样先织左，再织右。重复这个组合，一下，一上，一下。织上针，先织左边这一针，接着再织右边这一针。重复一下，一上，一下。先织左。再织右，织到最后边上剩一下一上一下，分针，就重复这两个循环往上织就可以了。你看这个多织几组，这个效果就出来了，极有弹性。你无论织毛衣、帽子都非常好看，这款花样。今天就到这里，感谢收看，再见。